各位朋友，你们好，欢迎来到频道，和我继续一起来学习 Studio One。上期呢，我们讲了加载效果器和音源。那么这一期呢，我们来讲一讲怎么去删除掉一些无用的素材。这是我们在有的时候在编曲的时候或者在混音的时候呢，会加载一些音轨，但是呢，最后我们发现也许不需要，对吧？我们最简单的方式呢，就是把这个给彻底的音轨给彻底删除掉，但是这只是在我们的这个显示面板当中删除掉了，它并没有在我们的后台当中去删除掉啊。这样子的话，可能你的工程文件如果是个非常庞大的一个工程文件啊，这个素材呢依然会占用你的空间啊。最主要的就是特别乱啊，特别乱，乱七八糟的。当你去再去找这个素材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特别的麻烦啊，太多了啊。如果是一轨的话也真的无所谓，但是呢四五十轨五六十轨这样子的一种工程的话，如果你的素材不清理干净的话，在你反复的去调取素材移除素材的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就会给你造成很多的不便。那么如何去彻底的从这个工程里面把这个素材给移除呢？我们就要选择浏览，然后点击素材池，看我们刚才加过的这些音频呢还在这边，这个时候我们选择右键，从素材池中移开啊，或者你按这个 delete 键啊。这下面是永久删除啊，永久删除就是从你电脑硬盘当中给删除了，一般的情况下我们不会做这样子的操作啊。如果你只是需要在你的这个工程文件当中把这个素材给删除掉，你就点这个就行了，或者选中它按 delete 键啊，就删除干净了啊。这个操作非常简单，我们下个视频继续说 Studio One。